表巴哈姆特自制游戏工会来办一个所谓的工作室采访的一个活动。然后因为今天是我们第一次采访这个工作室叫做数位卡夫特，然后他们跟这个工作室呢，现在已经有一些作品在那个行动平台上面，然后他们工作室是从今年的7月成立的。在他们的行动平台上面，他们已经有出了一些夜市系列的游戏，像是台湾夜市套圈圈、台湾夜市弹珠台，然后甚至还有一个就是属于年龄层向的一个游戏的作品，叫做动物拼图。然后呢，最近他们近期也在开发另外一个完全不同风格的一个恐怖游戏，然后叫做拉米亚的游戏室。那我们今天到了他们这个工作室现场，然后想要来跟他们准备了几个题目，然后做一个采访的部分。那我们就先来欢迎我们的这次的老板 Ken 大大。嗨，大家好。Ken 大大，我们今天要采访的东西呢，就是跟一些工作室有关的一些小问题。然后先从第一个问题。这个数位卡夫特的命名由来开始，就是命名嘛，一开始其实有想过一些比较夸张，然后比如说什么中二风味的名字啊，什么圣骑士团工作室之类的，但是后来冷静了之后想想还是算了。但是就像我们的脸书还有网站上讲的，就这个卡夫特，这其实是自创字啊，就是有点意思就是做公益啊，就是做艺术品的人这样子，然后就是希望就算是数位的产品，也可以用这种就是工匠、工艺师的精神去制作，然后就是用这种方式去快，对 ，crafter 这样子，对。OK， 好，那个想要大概了解一下你们这边工作室的一个工作人员的一个配置之类的。OK， 我们工作室是因为是就像。就是一个所谓的独立开发工作室，那我们的成员目前就5个人，然后是2位程式，然后2位美术这样子，然后再加上就是所谓的打杂的这样子。那其实就好听一点，就是负责人啦，就是负责去就是发脸书啊，了解一下外面世界发生什么事之类的。对，那在工作室的作业方式就是我们，因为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参与讨论，所以我们比如说在每天上班的时候会有一个，就是做一个小活动叫做 Scrum， 就是大家会比如说站起来报告说自己想要做什么，然后目前的进度如何之类的这样子，然后大概就是这样子。那个Scrum它是一种敏捷开发的一种概念。对，好像类似就是一种敏捷开发这样子，因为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投入意见啊，然后可以，因为比较小嘛，希望就可以有点自发性的觉得自己想要帮专案做什么事情这样子，主要是用这种方式。OK， 那我们第3个问题，想要请问 Ken 大大，就是关于你们开发的一个历程。就是数位卡夫特一开始就是我自己有在工作嘛，然后想要做自己的游戏，那就是我一开始在网络上就是号召，就是想做游戏的，不管有没有经验都可以这样子，然后利用6日的时间开会啊，然后讨论要做什么这样，那就是但是因为加入的人都没有经验，而且是自发性的，那一开始大家都很热情，可能过不久就可能有人要陪女朋友啊，这周家人要出去玩之类的，然后但虽然是这样，我们还是就是想办法变出了一个小游戏这样子，但是最后就是闪通嘛，不了了之这样。那也因为是就是自发性的，所以我也在带领那个 team 的时候，我没有非常的去强势，我觉得大家还是希望大家感受到快乐，比起就是在那个阶段，比起就是实际有没有做出来，我觉得是让大家感受到制作的快乐会比较重要这样子。但是后来因为我还是很想做自己的东西嘛，还是很想搞独立开发，就跟一些就是同好会的团员，就是我觉得因为
无偿的请他们做事太说不过去，所以就会变成就自掏腰包，就是比如说给他们一点钱，就变成所谓外包的形式这样子。然后在那个阶段就的确有就是效率有提高，然后生出更多的东西。虽然都还是很实验性质的小游戏啊。原来大家还是很现实的。这也不是这样说，因为可是我觉得如果一直只是用就是跟着我做吧，然后一定会成功。我觉得久了疲劳度一出来，大家就不想做。就是还是希望有一些获得的感觉。对，那因为游戏那么多嘛，不代表你做出来就一定卖啊。然后所以我觉得事实上还是给一些看得到的对小酬劳这样子，对吧？那时候的想法是这样子，对吧 ？OK， 好，那第四个问题就是想要请问每一款作品大概开发时间大概是多久这样子？因为要看时期啦，就是像刚刚提到就是同好会嘛，然后变成就是外包嘛。那最后就是在今年成立工作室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觉得效率还是有人坐在一起做最快，所以其实对我个人是有点背水一战啊。但是你说在开发的时程上，因为我觉得你要了解到你的团队的规模，还有你的东西到底是要给什么样的族群看这样。因为其实如果是做所谓的分 game 的话，就是那种小游戏，其实甚至1-2天，甚至1个礼拜内就可以变出来。那在同好会时期，我们的游戏非常非常的简单，所以我们大概做了半年。因为配合时间就是每个礼拜的周末这样子。然后后来在外包的时期 ，OK 时间缩短了，但是因为变成我请人做，我有付钱给别人，有经济压力的情况，那就是还是不甚理想，东西也不敢做太大，因为就是单纯的经济考虑。那在有工作室成立了之后，就算是一样规模的东西，我们可以花更多的时间来去让它变得更细致这样子。所以其实很难拿捏耶。我觉得说，像现在其实我们有一些游戏核心已经算做完了，可是我们就觉得还不够，因为现在推出，其实我觉得就是精致度还不够，没办法吸引到，就当然还是想把它做到最好这样子。所以就变成说，上市会上市，但是后面的改版也是要进行。对，就是觉得应该是说，如果要上市，随时都可以上市，但是就是只要核心做出来，然后里面的料够了，你就可以推出。但是现在因为效率提升，所以比如说原本做3个月的东西，我们已经2个月就做完了。那我们自己可以评估说，在成本还有开发时，我们愿意再多花1个月到2个月的时间，只是把它弄得更漂亮，就是更顺，或者是更少 bug 这样子。所以开发时间其实是到假设以工作室来讲，是看成本跟就你挺不挺得住。你要把一个游戏做1-2年，其实是可以的，对吧？但是我们工作室目前的走向是，就是一样是以小游戏为主，就轻松小游戏这样子，游戏性也不会太复杂，只是说希望在小游戏里面增加更多内容这样子。那到第5个问题，夜市系列怎么会突然想要做这方面的一个发行？夜市系列嘛，其实一开始想法很伟大嘛，就是想要做一些有地方文化的东西，然后宣扬到世界各地这样子，然后比如说让外国人就是因为国外也有套圈圈嘛，国外也有弹珠台嘛，然后但是玩法是跟台湾不一样。然后我一开始就觉得那一定可以把这个东西让外国人觉得好有趣哦，套圈圈还有这种玩法这样子，对吧？所以就会希望大家看到夜市系列，然后就会更想了解说台湾是怎样，或者是夜市到底有什么好玩这样。不过就是成效其实没有很好啦，但是不过目前其实夜市系列是我们工作室下载量最高的，所以其实搞不好我们会有后续的计划。
比如说弄个什么弹珠台 X 之类的，香肠，对，就是有在想啊，但是对吧？大概就是这样。所以未来还是有继续发展的可能。可能啊，对吧？因为还是要看来不来得及做，还有时间上。OK， 那像那个就是后来又出了一个就是专门给低年龄像那个数位卡布的 PS， 对，那个又是怎么来？因为我自己有小孩，哦，然后其实就有那种又是伟大梦想，想看着小孩玩自己的游戏这样。但另一方面是，我们其实我们数位卡波特的，就是没有锁定一定要做什么东西，就是想说各方面都尝试看看，各个年龄层都尝试看看。然后因为我觉得就是还是小工作室，还是新的工作室，就是有机会就是多尝试这样。另外就是有一些主题其实已经被主流市场占据了，龙与地下城啊什么之类的奇幻这样子，对啊，那就是我觉得会想尝试用不同的方向跟使用者，所以就是才会做一个小朋友游戏这样。一方面在团队刚组成的时候，规划一个小游戏，让大家磨合，还有增加就是默契这样经验值这样子。所以就是一开始会规划这些东西，其实是双面的尝试啊。对团队来说也是练习，然后对外也是一种所谓的试水温吧，这种感觉这样子。Google 平台 Play 上面的一个玩家的反应的状况来说的话，对于广告他们有什么样的？因为一开始弹珠台就是像有提到说，你每玩5场就会跳一个影片广告。然后不瞒各位，其实那个收益是最高的，可是就是被骂得很惨，因为我从一开始的3场跳一个广告改成5场跳一个广告，然后再微调成6场都被骂。但是我会就是我们目前数位卡布特的那个，我们还蛮注重玩家的那种就是点评那些的。就不管他就是只丢一个字说烂，然后1星什么，我们都会去回说感谢你给我们指教，然后像有人提到广告的部分，我们就会说不好意思我会尽量去降低，就是你们就造成你们的困扰这样。那也是因为这样，在套圈圈上面，我们就觉得有一个小广告在下面，要不要点随便。我们希望广告是让大家愿意去点。所以在挑战模式，你如果5个圈圈都没套中，你看一次广告就会再送你3个圈圈。那我觉得，因为身为玩家，我自己会比较接受这种方式。我是自发性，比如说点了之后，我可以得到一些游戏中的帮助或回馈这样子，对吧？那套圈圈目前好像还没有接受到这种比较关于广告的负评价这样。对。所以是比较成功的一个。我不知道，就是好像还没有到被讨厌这样子。那我们下一个问题就来看看我们最近在开发的拉米亚吧。好，拉米亚的话，拉米亚其实也是一个小游戏取向的东西，对。然后只是说，因为一开始其实我们的方针就是做一些就各种不同风格的小东西这样，但是我们后来就觉得说，好像你只是把主题弄得比较歌德风，那搞不好连我们自己做到最后都没有很想玩啊。所以我们决定加入一些有点在解谜的元素这样子。就是你实际玩的游戏，我就先不讲，但是实际的游戏是非常简单。但是你会从游戏之中，我们需要带入一些故事，所以这个游戏将会是有故事的。对，像那个像哈利波特在做那个罗马外星村里面一样。应该不太像。其实它是一个很独立的东西，就是你进入这个游戏之后，你就会充满问号，然后就是慢慢经由就是可能会有一些，就是我们也还在设计啦，可能会有一些关卡或是一些特定的对话，然后让你就是逐渐的有点发现说为什么你会在这里，或者是为什么你要这样做之类的。当然这也是有点
算实验性的东西这样。那风格上，我们就是就之前有聊过，我就是各种风格都会尝试，所以下一个或许拉米亚结束之后，其实我们另一个作品的风格搞不好完全不一样，不一定这样子。下一个举报。很希望对。私底下想问问看，像拉米亚这个角色它的由来。哦，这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游戏虽然也是小规模，但是我们蛮着重故事性的。然后其实拉米亚是有来由的，就是如果你去 Google 一下，你就可以知道我们的灵感是来自于，比如说哪里的故事背景这样子。所以是一个民间传说之类的。好，就直接说好，就是拉米亚其实是希腊神话里面的其中一个角色，这样。对吧？那我觉得就是一般来讲，就是以我个人来讲，我会希望有一些角色，他虽然说这个名字你可能不熟悉，结果你去了解之后，你才发现哦，这个名字原来是取自于哪里。虽然说不是完全学他的，但是也会有种趣味感，这样子。比如说，假设你不认识阿波罗，好了，你就阿波罗这个名字蛮屌的，但你一去查才阿波罗原来在某些神话里面是太阳神，这样，难怪他在这个游戏里面的装扮或者是盔甲会这么闪亮之类的。我觉得这种元素是蛮多，在我自己是玩家的时候玩，会觉得还蛮有趣，会心一笑的感觉，或者是对这个角色会更感到就是代入感这样子。对，所以它是有一点背景故事，但是我们不是完完全全拿，就是完完全全照搬。对，就是像这个游戏不会是跟希腊什么的，其实应该是没关系，应该啦，还在设计，对吧 ？OK， 好。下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卡布特未来的发展方向会是？就是像刚刚提到的，除了拉米亚之外嘛，对，因为其实做游戏想法永远都非常的多嘛，对吧？那我们其实已经有在规划另一款游戏了。那其实基本上我们还是会专注的把就是目前的游戏在虽然是规模不是说跟主流游戏的规模当然比较起来算是小游戏，但是我们还是会专注在就是它的精致度，还有它的玩的流畅度来先去达到一个水准，然后我们才会去往后面的东西做这样子。所以想法跟出钱的规划是有的，然后甚至有一些草稿跟设定这样子，但是我们会努力的先把当下的东西做好，再来去对。下一个问题是问说，有没有计划跨到其他平台，除了行动平台之外？行动平台其实是我认为以独立开发来说是最好入门的一个平台，尤其是最近几年。对，尤其是最近几年。当然，因为其实如果是所谓的要去家机平台或者是PC 的话，其实就是成本的考量。我们当然很愿意啊，但问题是我们才刚开始啊，所以要看看有没有机会，看有没有玩家愿意青睐我们，然后让我们长大之类的。所以以后可能会出什么次世代作品？对啊，很想搞个什么3D 人，然后在原野间跑过去之类的，好不好？很有趣。其实就跟那个冈普拉的名言一样，做就对了。然后我觉得，其实如果以兴趣和嗜好的角度来做啊，就是其实不管是做游戏还是做什么，都是很快乐的。但是对新进或者是有兴趣的人员，我觉得要想一想，你是要单纯的只想让人家看你的作品，还是说你想要进入这个产业，在用这个产业求生存？我觉得这两者的差异很大。那尤其是如果你觉得是兴趣，那你要用这个来创业的话，其实是一条很辛苦的路。那我觉得要有一定的心理准备。然后建议的话，因为我们数位卡布特才刚开始啊，所以实在没办法用那种所谓成功者的角度来给那种所谓梦幻的建议这样。但是就是我们还是目前数位卡布特还在这边努力啊，然后就是希望有兴趣的人啊，然后大家可以一起有这种
干劲来走这条路，这样子一起把这个产业就是让外界重视。